那我这边呢，想针对昨天台北市卫生局呢，到我们八方云集加盟店北投公馆店这边来做稽查的事件，先来做一个说明哦。那我这边有四点的说明。第一点，北投公馆店呢是在4月8号下午的时间接获卫生局的那个查核。那卫生局到店的时候呢，也仅止于说明疑似有食物中毒的案件，好，那并未针对该案件个体这个身体不适的原因跟当日用餐的情形，跟我们进行询问跟讨论。所以第一时间呢，门店呢也只能全力来协助跟配合我们卫生当局去厘清整个餐点制作的过程跟相关的采检作业。那目前我们还是要等待那个这个卫生局能够尽快呢找出这个原因，厘清整个真正的一个那个事情发生的原因。那第二点呢，整个门店呢到店去稽查，门店也完全遵循卫生局提出了几个硬体改善的事项，这些改善事项呢门店也全部都会在今天完成改善。那第三点呢，卫生局在稽查完以后，他表示这个案件目前呢仍是疑似的案件，所以该店呢仍还可以正常做营运。那第四点，因为这个案件目前我们到昨天为止是尚未厘清是属于家庭共餐还是四个独立个体的案件，那因为今天早上我们特别由食安部门亲自打电话到那个卫生局去询问，因为目前所有的讯息卫生局并没有正面来对八方云集或是门店这边来做任何的沟通跟说明，我们的讯息也全部从相关的媒体朋友这一边片面去得知相关的讯息啊。所以那早上由我们食安部的主管亲自打电话到卫生局主管去了解，那他们这边的说明就是这个四个案例呢是同一个家庭，好，同一个家庭这个吃了以后感觉身体不适，然后到荣总这边去做急诊。好，那我们目前也很希望卫生当局能用最快的速度协助来厘清这些身体不适的原因到底是因为食物产生的呢，还是有其他的因素产生，所以我们先针对以上的这四点来做说明。请教一下，是，可不可以说明一下，就是这四位顾客分别吃的是什么东西？然后目前还有没有除了这四位之外还有其他通报个案嘛？然后可不可以帮你统计一下，说这些就是顾客使用的餐点，当天一共卖出了多少份？好，4月7号当天到该店去做消费的所有的消费者吃，因为昨天我们片面从那个资料看到。我刚才讲了，我们都没有收到任何的讯息，都是记得媒体朋友给我们的，有两篇，一个是 LINE 的那个传讯的，这个两个讯息我们觉得很讶异，因为两个讯息传得相当的模糊，那这个案件消费者也没有直接对我们的门店或是总部这边做一个客诉的一个这个通报，直接就是到荣总急诊通报给卫生局，所以我们这边得知的讯息真的是很少，只能从片面这边去得知。那这个消费者呢，他吃的依那个报道上面写的，卫生局上面显示的是吃的玉米浓汤跟这个锅贴。那这两项产品，我们抓了4月7号当天呢，大概有约160个人有用餐用这个餐。到目前为止，我们总部跟门店也还没有接受到其他的消费者有身体感受到不适，那就是这个同一个家庭的这个四位同仁，目前就只有这个案例。想问一下，说这边有掌握到这四位顾客是大概是几点的时候使用这个锅贴？因为这时间转换有一点是，所以这一个卫生局也都没有对我们说明。我们现在看到的资讯两个版本，一个你们可能会看到一个 LINE 的版本。这个 LINE 的版本待会我会请我们公关部门提供给你们哦。这个也是昨天下午卫生局到我们门店以后，我们大概4点多也看到这个在这个北投相关附近的一些学校，就是
狂传的一些 LINE 的版本，所以我们也不太了解卫生局在处理或是通报的这个流程当中到底是用什么方式来做通报，因为业者完全不清楚状况。它是一个卫生局的 EMOC 的这个 LINE 的这个传出来的，它的时间轴写的跟昨天大概八点半左右，卫生局好像也有发出给媒体朋友的一则的讯息，两个当中写的时间轴跟状况也都不一样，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希望厘清。好，那当然依卫生局那边也都没有给我们相关明确的一些资讯，所以这边我很难跟你讲，因为这个个案我们目前完全，如果一般正常我们的流程是消费者到我们这边的客诉，我们正常的流程马上会到我们的那个他就医的医院陪同就医，而且同时同步会了解他所有的状况。那因为目前消费者并没有直接从总部这边直接来客诉或是门店，那碍于个资法，医院或是卫生局他也不会提供给我们任何这个消费者的任何的资讯，所以我们连想要去关心他目前也都没有管道。因为根据那个现场的店员表示说，好像是客人他们带走的时候好像比较晚才用餐，所以不排除是带走的时候才，因为他讲的这个应该是在第一条讯息传出来说，因为我们门店是营业到8点，然后第一条我刚才讲的是侧面得到的讯息哈，都是媒体朋友这边跟赖传的哈。侧面的讯息是说，他是11点左右用餐，然后12点感觉身体不适，然后去做急诊，好去急诊。好，那我们门店营业是到8点，那可是昨天8点多又好像卫生局内部又有传一个讯息给媒体朋友，写的又不太一样，他又写说。他用餐8点半后陆续产生这些身体不适，所以说实在的，我们真的很抱歉，因为我们完全没办法掌握任何的实际上的一个状况。目前得知的，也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从这两篇讯息，那卫生局那边早上可以给我们的讯息，也只有说，那这四个人就是同一个家庭这样子。追踪到是哪一组消费者吗？后续会再做一些关怀或是补偿？我们一定会去做关怀啊。那至于是不是补偿，我们最主要的工作是希望这个消费者不管怎么样，身体赶快康复起来，这个是我们最关心的。好，这是我们最关心的。那至于有没有办法去关心，因为个资法，我现在医院也不会透露给我们，卫生局也不会透露给我们。我们现在想要去关心都。没办法。想请教发言人，因为卫生局到你们的该店家现场发现的冻库层架风扇不清洁，冷冻库温度高于负18度，是有的缺失。那你们有什么样的说法？那你们是刚刚有说现今天改善，那怎么样改善？那全台湾的8方米的店，你们也会以同样标准来要求？对，我们目前其实我们这几年一直很积极的在管理卫生局所有的门店，必须按照我们的食品卫生法跟所有餐饮业要求必须要做到的。公司投注在这一块呢，也是全力投资，不管是我们门市的稽核部，还有我们的业务督导，几乎每一天固定都有不同的部门会到门店去稽核跟巡店。好，我们也希望做到让我们全省的门店呢，全部能够把食安这一块呢做最重要的事情，提供给消费者一个最安全的一个食品。好，那至于该店当天稽查的有大概有3项硬体，这一块呢，我就请我们的食安部的主管来为各位来做说明。我是负责那个食安部门的主管，那我姓黄。那针对卫生局昨天提出的缺失改善。主要有3大点，那第一大点的话是冰箱的外观不洁，然后层下不洁，那以及我们风扇操作区那边风扇不洁。那针对这3项硬体缺失，我们会在今天完成所有的改善。那另外因为冰箱温度不足的状况是现场我们量测到的温度，卫生局这边登记的温度是-10度。那由于我们在作业中，我们可能会频繁比较开关去拿我们的食材，那针对这个状况，我们会我们自己的冰箱温度每天都有做温度的控管。
那到晚上打烊之后，你的冰箱温度可以达到98度。那这一块我们也会依照卫生局给我们的建议来做最快的现行改善。那十一号改善之前呢，我们都要求把全部的目前的缺失都把它完成。这以上说明。哦，因为刚刚有讲哈，温度这个-18度，当天下午是15点的时间，常常是开开关关的，这个时间很难是维持到那个温度。那我知道最近刚刚因为那个墙面剥落，所以大家知道哈，那个地震每天都有地震。虽然我们也是尽最快的时间把那个剥落的部分把它做一个补强的动作，嗯。